福原爱夫妇在车上吃榴莲，夫妻两人吃得很开心，而司机却忍不住咳嗽。新的一期《幸福三重奏》优享版已经播出了。节目中江宏杰和福原爱一起外出购物，没想到让人意外的是，两人来到超市之后，首先买的就是榴莲。两人居然这么爱吃榴莲这种重口味水果。对于榴莲，喜欢的人特别喜欢，不喜欢的人特别反感。首先，光是味道就能让很多人不敢去尝试，这也是导致榴莲很出名的原因之一。所以一般情况下吃榴莲的时候都会选择在家中没有外人在的地方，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忍受榴莲的臭味。在一些有他人的场合中，特别是车上，当场吃榴莲固然算不上特别不礼貌的行为，但是同样有些不妥。因为你吃得很享受，但是身边的人却要忍受臭味。所以江宏杰和福原爱在车上吃榴莲的行为也是引起热议，很多网友觉得两人就这么在车上吃榴莲有些不顾及他人的感受，因为车上还有节目组的司机工作人员。江宏杰虽然说怕他们晕过去，但是还是把榴莲拿出来吃。福原爱则是表示要不要开窗户，不过一直到后面也没见两人主动去打开窗户。福原爱吃到榴莲后也是十分开心，表示超级好吃。可以看出江宏杰和福原爱都很爱吃榴莲，两人吃得不亦乐乎。不过紧接着可能是味道太重，夫妻两人吃得很开心，而司机却忍不住咳嗽起来。福原爱听到司机咳嗽后也是忍不住笑住说：“师傅在咳嗽，估计多少也是有点不好意思。”不过之后两人又开心地吃起来了，还互相喂对方吃榴莲，也是又强行秀一波恩爱。之后江宏杰表示，不管到哪里都要吃榴莲。这时候车上疑似是司机说了一句：“闻住味道很重，吃住就还好。”正因为榴莲的这个特征，所以在其他人面前吃榴莲不太合适，因为自己享受了，但是身旁人就要遭罪。对于福原爱和江宏杰在车上吃榴莲的行为，你们怎么看呢？你们会选择在别人的车上吃榴莲吗？黎明首次当爹承认自己很开心，女儿实际重量为2270克。就在昨天晚上，港媒爆出黎明吸过女儿的消息后，引发了舆论热议。因为要保护隐私的原因，很多具体的细节暂时不能披露。但是对于黎明来说，女儿的出生无疑是人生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了。就在昨天，黎明还接受了访问，谈到现如今的感受，黎明也是连声说到自己很开心，很开心。但是其他方面的事情就不愿意多谈了，毕竟黎明一直低调惯了，出于对家人保护的考量，在公开场合肯定不能说的那么详细了。但是据某些已经探望过小朋友的明星艺人们称，黎明的女儿的却挺瘦小的，实际重量仅仅有2270克左右。虽然是早产儿，但是长相可爱，特别是眼睛的部分与黎明极其神似。
虽然事发突然，但是网友们倒是没觉得特别的惊讶，因为之前媒体已经曝光过，黎明的女助理预产期是在5月份左右，现如今提前1个月，也是在正常的范围之内。如此一来，曾经的4大天王们就集体的荣升为准岳父了，真的是可喜可贺的一件事情。黎明前妻乐基儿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也是回复道 Congratulations and happy for him， 祝贺他，并为他感到高兴。当然，由于刘德华、黎明、郭富城、张学友都是高颜值，老婆也都算是美女，因此他们的孩子几乎都继承了父母的高颜值。刘德华的女儿刘向慧长得特别像妈妈朱丽倩，很有东南亚美女的味道。张学友有2个女儿，大女儿叫张瑶华，现如今出落的亭亭玉立，继承了父母的好相貌，已经长大成人了。二女儿叫张瑶萱，今年也快13岁了，长得很像母亲罗美薇。郭富城和方圆的宝宝前段时间才被媒体正式曝光，女儿那双大眼睛继承了方圆，脸部轮廓则和郭富城神似。至此，4大天王如今都后继有人，估计很多网友们也是替他们相当高兴的吧。毕竟作为一个时代的象征，他们4个人承载了太多人的记忆，无论是影视剧作品、综艺节目，还是传唱至今的流行歌曲，在很多人心中都留下过无法磨灭的烙印。对于黎明来讲，虽然他一生的挚爱乐基儿没有为他生下儿伴侣，而且2人最后还以离婚收场，但是刚刚年过半百的他却迎来了新生命，无疑将开启他人生的另一段篇章。最后还是希望黎明能早日公布下女儿的正面照，让大家看看这个可爱的小宝宝到底长得像谁呢？46岁朱茵全家信照，黄贯中宠了她20年，小女儿实在太可爱了啊！提起朱茵，相信大家第一想到的都是《大话西游》中的紫霞仙子，美丽、善良又带点调皮的紫霞，让朱茵登上女神的神坛。而朱茵和周星驰的荧屏形象，时至今日依旧是非常多人心目中般配的一对，是永远的至尊宝和紫霞。1991年才20岁的朱茵就参演个人首部电影《逃学威龙2》而正式出道。除了紫霞仙子、94射雕英雄传的黄蓉、萧十一郎中的沈碧君、雪山飞狐的袁子怡，都是让人印象挺深刻角色。《大话西游》给了观众太多的关于爱情的注解和美好的幻想，而朱茵和周星驰的恋情更让很多粉丝感到惋惜。在《大话西游》之后，朱茵就再没有出演过周星驰。过了25年，朱茵与周星驰的关系才终于破冰。对于会不会和周星驰再合作，朱茵的一句话也是不给了影迷一点惊喜。对于好的作品，我不会拒绝。已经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灵魂伴侣，又何必在他身上多费力气呢？朱茵所说的属于自己的灵魂伴侣，就是她的丈夫黄贯中。朱茵和她丈夫黄贯中的相识，还是一只狗牵的线。朱茵看到一只以为流浪狗跑到她家，
收养了几天，看到寻狗启事，于是把狗狗送还它原来的主人，而这个狗狗的主人就是黄贯中。朱茵和黄贯中的故事也因此而开始。谁也想不到，就这样的一次相识，却让两个人恩爱了20年。两人10多年的爱情长跑，在2012年10月，两人的女儿出生。在女儿出生后2天，黄贯中就带住朱茵去领了证。从恋爱到现在20年，黄贯中可以说宠了朱茵20年。虽然让周星驰和朱茵的 CP 挡到遗憾，但是黄贯中对朱茵的宠爱也是让粉丝非常感动。在上个月传出黄贯中带6岁女儿去参加节目，从没有离开过女儿的朱茵送两人到机场时候，甚至跪地抱住女儿，眼泛泪光，满满的不舍。女儿黄英也是哭得双眼通红，黄贯中安慰她的2个宝贝，也跪下来抱住朱茵和女儿。这个超有爱的家庭也让非常多的网友感动。女儿黄英才几岁，之前在看朱茵女儿的照片的时候，也被不少网友吐槽称女儿没有遗传到妈妈的美貌，但是渐渐还是长开了，眼睛大大的，是不是和紫霞仙子的电眼非常像？而且这笑容实在太可爱了啊！20年前有一个爱情故事让人猜中了开头，却猜不中这结局。20年后，紫霞仙子还是找到了嫁入七彩祥云来迎娶的自己，属于自己的至尊宝。